是中国女子柔道队男子陪练。跟你一起练习的，你陪练过的还有很多奥运冠军，对吧？初步算了一下，有27位世界冠军和奥运会冠军。哇！每一天，每一年，就是陪伴着他们，你被摔倒这个数字，算了算了，一天至少得500次以上。一天被摔过，几乎就是每天都。几乎是每天是。所以500次一天，连摔16年，300万次。这就留下、哦、这每次他们这种大赛拿了奖牌回来以后，现只要见到我们以后全是拥抱，他们也特别心疼我们，特别心疼我们，看他们站在那个领奖台上啊，我觉得我也很幸福。所以你是真正的幕后英雄。所以借此机会，我们也提前预祝2天之后我们中国的奥运健儿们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